火焰雷啊！陈园广场对面楼塌了，煤气爆炸了。哎呀，我们家没事儿啊！你看隔壁的咋的，楼都塌了，整个都塌了。真牛了逼呀7月19日上午7点20分左右，天津市北辰区欢颜里小区发生爆炸事故，事故造成一栋6层建筑发生损毁。目前，相关部门正在积极开展救援，事故原因和伤亡人数还在调查中。